这是一个年轻的团队，他们拥有同样的深海梦。水下机器人几乎成为他们生活的全部。然而，现实与梦想的差距，同时也拉开了他们之间的距离。在逐梦的路上，他们是否还可以并肩前行？敬请收看《深海兄弟》。夏日的一个早晨，河北省唐山市的一个水库边，几个小伙子开始了一天的工作。他们来自一家研究水下机器人的公司。准备进行测试的这两台大家伙，看上去活像两条大鱼。它们分别是深海1号和深海2号。它们有着探知大海深处奥秘的本领。深海1号要下水了，它是一台水下滑翔机，重量高达100多千克。每次抬它下水都是个体力活，要4、5个人通力合作才能完成。下水后，它就会根据人们的需要去搜寻各种信息。像日本的这种大地震造成的这种核岛，啊，它的到底是有多少这种，比如说核污染水有没有排到这样海域，有没有对我们的海域或者说相关的这种大洋进行污染，这样的设备呢都能起到这样的调查和测量的作用。魏建仓是这家公司的创始人，今年只有33岁。研究生毕业后，他便进入军事科学院，从事医学实验设备的研发工作。入职仅1年，就成功改造2款冷冻干燥机。然而，他并不满足于此，因为在他的心里一直有一个深海梦。2012年，经过再三考虑之后，他开启了自己的水下机器人创业之路。从我内心来说不愿意。第一个吧，说句实话啊，稳稳的一个工作，你自己出来创业，但是创业嘛要失败了呢，就当时想这个事儿。咱们向湖中心靠拢一点，啊。这个决定的风险有多大？其实魏建仓心里很清楚，但不去尝试，梦想就永远遥不可及。之前的调研使他了解到水下机器人应用的远大前景。更为重要的是，在水下机器人方面的研究，西方发达国家要比我们早了很多年。他希望自己的步伐可以迈得更快一些。水下机器人呢，就包括很多的方向，所以说在军事啊和工业方向上，就是原来呢西方社会呢有一些这样的积累，但是呢就是尤其在军事方面呢，对我们是严格禁运的。魏建仓的目标就是研制出属于我们国家自己的产品。这2款机器人分别可以进行深海中的搜索以及参数测定。如今他们都已经有了雏形，是时候让他们接受水下的考验了。这些就是深海2号今天要在水中寻找的目标。搜索定位是它的主要研制方向。为了能够进行测试，小伙子们想尽了办法。正常情况下，铁桶会浮在水面上，于是他们在上面弄出几个洞，以便使它可以顺利沉入水底。另外一边，深海1号进度比较快，他一个猛子潜了下去，开始测量水下数据。这一次设置的航行时间是10分钟。再向那个滑翔机下一个出水点的位置，哎，咱们向那个位置航行，加快点速度，可以啊。这大概到了那个出水的位置了啊。每次出水的时候呢，它会跟卫星进行通讯，来报告它的位置，同时把它测量到的数据传给卫星，通过卫星传给我们的地面的中心。到了机器出水的时间了，然而不知道为什么，机器浮出水面后并没有将数据传回来。大家决定上岸看看到底出现了什么问题。挂上。好不容易把机器弄上岸，一检查却并未发现任何问题，通讯也完全正常，跟卫星的连接也没有发现任何问题。回正。疑惑中，大家只能再次让它下水。可反反复复之后，同样的问题依旧，机器
到底是怎么了？另外一边，深海2号的进展也并不顺利。由于要向水里沉桶，所以试验的位置要尽量偏僻。最终，大家选择了这片水域的一个角落作为试验地点。可是，这岸边的条件的确不适合向水中运送机器。啊！着脚！小心点。你头得往后面扶着，头你可以垫着点。就有一次，我们做实验，好不容易把 AUV 抬到下面，我们都是趟着泥进去的，趟着泥进水里边，把 AUV 抬到下面。然后这个时候来人了，来人跟我们说，这里不能实验，不让我们去做，所以我们又给抬到上面去了。每次不管有多难，也要想尽各种办法完成任务。由于人手短缺，大家只能1个当2个来用。每次出发前，不管有多干净，只要做起测试，每个人都会变得狼狈不堪。这样的状况经历多了，大家心里感觉有些不舒服了。其实大部分时间我们都浪费在这些琐事上面，而且我们做实验的时间反而倒不多了。我也不知道这样做我们到底是值不值得。疲劳之后的测试显得那么沉寂，大家已经无心恋战。深海2号算是完成任务，找到了铁桶的位置，可疲劳淹没了大家应有的喜悦。而深海1号的问题始终没有解决，看来回去之后又要加班加点解决问题了。一开始想的要没有那么难啊，就是才开始敢做这个事情，但后来发现越做越难。那经历100次失败，那只有第101次实验，直到成功，没有别的办法。其实公司成立之初，大家并没有这么辛苦。那时候做的是小型机器人 ROV， 也叫水下无人机。研发投入的成本并不算高，研制起来既有趣，速度也快。仅仅半年时间就已经初步完善，并且卖出了第1台机器。如果顺势走下去，多卖些机器，日子就可以过得既轻松又平稳，大家的收入或许会增加许多。可是魏建仓偏偏觉得不过瘾，瞄上了更高的难度，而且一下子就投入研制2款机器，这可是投入了全部家底。大家就只能勒紧裤腰带过日子。时间一长，有些合作伙伴感觉无法忍受了。就我们公司总共才不到20人，然后公司就这么几杆枪，我们可能什么都要做，还要做这个最好的。我就觉得这个东西是不是在搞笑啊？就是所以说很不理解这种想法。然后光提困难是没用的。每周的例会几乎都变成了辩论会。魏建仓坚持要做高难度研制，希望可以尽快赶超发达国家的水平。可人手的极度短缺，却让大家感到力不从心。大家这个配合的这种精神。我想法是，咱们还是要专注做 ROV。就是先把 ROV 卖出去，赚了钱，让大家呢工资也有所提升。是我们现在能卖几台，还能马上多挣一些钱。但是文达那边现在这个局面，他太牵扯人了。他每次一出去，他一条船上就得挂好多个人。我们出去一次也就这几个人。但是你这样的话，我售后人员也跟你出去跑这个实验，我根本就没有人去把这个 ROV 这个市场维护好。我们外边这个测试的确也是需要人。我们的销售订单没有，我拿什么来支撑？咱们拿什么养活自己？公司有现金流干了吗？现在大家没钱花了吗？不是吧？大家的加班加点也很辛苦。本身创业这个事情就是一件辛苦的事情。这个辛苦要是真在研发上面，我们也就认了。我们出去做实验，我们去三峡，我们被人追着跑。我相信呢，就是说我们在这个创业的过程中，就是在做一些不可能的事情。我们的初心是什么？你们变了没有？魏建仓希望可以说服大家，但是将近半年的努力付出，却并未看到任何回报。有些同伴坚持不下去了，他们看不到公司的未来，离开了公司，而其他人的心也有些动摇了。自己也会比较怀疑自己选的这个道路是不是正确的，
就觉得，就我们这个几个人，怎么就能够就把这个事情就做下去了呢？创业伙伴纷纷离去，而留下来的人也仿佛失去了工作热情。这是魏建仓最怕看到的。有时候稍微出现一点问题，他就会变得焦躁起来，甚至发脾气。跟你们说多少回，就是现在就这些接头，因为这些小的接头出这种问题，就是这些接插件一定要用最好的。当时其实也考虑了，因为这个实在他们价钱差好多倍，最后选。那你这个东西能差多少钱？给客户供货差1个星期，你说7天的人工，所有的费用加起来，那得多少钱？是这点接插件的问题吗？这个以后对再出这样的问题你们这个组就别做。他不知道这样下去公司还能撑多久。魏建仓的那种无助感无处诉说。忙碌之余，魏建仓越来越喜欢一个人静静地待着。他甚至开始怀疑自己坚持的到底对不对。在有一段时间吧，你会觉得你不知道该朝哪个方向去努力，你就感觉每天都在忙得不得了，但是呢又看不到结果看不到那种非常明显的上升性的这种结果，那这个时候就感觉确实是比较迷茫。但是无论如何，向前的脚步不能停，新机器要继续研制，成熟的机型销售和改进也不能停。既要做科研，又要谈合作、拉投资，还要找客户，哪里缺少人手，魏建仓就到哪里亲自上阵。这一天，客户又有了新的想法。潜水俱乐部，他们就一直问这东西能不能带着他们走就觉得你这个大的正好，我抓去能不能走？找个游泳池呗。谁下去啊？我下。我就这样去抓着它，你拖着我走一下试试。由于资金紧张，为了省钱，魏建仓到处托关系，终于借到一个还没有正式投入使用的泳池。也正是因为没有正式启用，所以入冬以来，池子里一直还都是凉水。确实是。开始吧，咱校正我现在按住它，你用最大速度，看我能不能拉住它。你拉住。效果很好，刚才这半截很好。这是距离短了点，憋不住。你要憋上2分钟到3分钟，憋不住，憋不住。是，速度再大一点，调最大，调最大。好的，开始。越来越快的工作节奏，使得魏建仓回家的机会变得越来越少。办公室旁边被他隔出了一间小屋，那里几乎成为他创业之后的栖身之地。一张合影静静地立在那里，而家里则交给了妻子和父母。行了早点睡觉明天中午我给你做10参炒饭。你多久没吃10参炒饭了？你做热了吧？对家人，他尽量掩饰着来自各方面的不良情绪，但这一切却逃不过家人的眼睛。当初最担心他创业的父亲，这个时候给了他极大的支持。我说只要是干事儿，没有不累的，你不付出没有回报，我也给他讲过这个事儿，但是困难太多了，我说你可记住了，只要是创业，你只要出来，你只要自己创业了，那我自己现在也干着这个小公司嘛，我自己亲身体会那可不是那么，别说他们干大事了，对吧？太累了。家人的理解给了魏建仓走下去的勇气，而魏建仓的坚持与付出也渐渐感染了身边的人。接下来，震惊全球的2起大事件的发生，再次坚定了魏建仓的决心。2014年3月，马航 MH370从吉隆坡飞往北京的途中失联，至今尚未完成搜寻工作。它这个应该是它那个大的系列吧，应该是那个伯卢芬21，伯卢芬21。
能够到4500米的。咱们现在这 AUV 现在就说我们现在这个还没有这个能力嘛，那我们这些东西做出来，那我们的国家就有了这个能力。马上时间呢，把蓝鳍金枪鱼来带入了我们的演练。其实那个时候呢，就是要在大洋中，比如说它的水深超过了4500米，我们船载的声呐也好，其他的各种手段都没有办法测量到这么深的海底。这样呢，水下 UUV 呢是一个唯一的方法啊，可以对海底进行这种测量和搜救的一个工具和设备。深海2号与蓝鳍金枪鱼都是水下自主航行器，如果技术成熟，或许可以加强在大洋深处的搜寻能力。马航事件的发生印证了他的眼光，而1个月之后，另外一起事件的发生，更是进一步坚定了大家在这条道路上走下去的决心。那个14年底，就是我们那个372潜艇遇到了这种海洋断崖事件。其实呢，就是说这个海水密度发生了突变，这样的潜艇呢就像掉进了悬崖一样，掉进悬崖这种感觉大家都是清楚的。其实，在海里潜艇遇到这样的事件也是非常糟糕的一个情况。水下滑翔机可以根据需要测量出海水的各种参数，包括不同海域的海盐度和密度，或许就可以避免此类恶性事件的发生。幸运的是，潜艇上的官兵拼力挽救了这场灾难性的事件。然而，魏建仓知道，并不是每次意外都能够如此幸运。这也正是当初他坚持要研究深海1号的原因。那2件大事件发生以后，我觉得他的眼光还是很准的，很有远见。就算一条道走到黑，我以后也会跟他一直去干，继续做这件事情。大家又有了干劲儿，这对公司来说比什么都重要。而这2起事件的出现，也为公司寻找投资人提供了很好的资本。又是一个周末，魏建仓已经接连1个月没有回过家。这一次他必须回去，因为今天是父亲的生日。写个老爸生日快乐，就行了。公司有了新气象，水下无人机订单越来越多。而深海2号也由于特殊的搜索巡航功能，也被当地武装部用作特殊情形的搜查勘测工具。挣到了钱，魏建仓的心情也格外好，他一路上不停地在买东西。一回到家，本来的工作狂一下子就变成了最接地气的男人。很久没有做饭了，他要好好的表现一把。今天爸过生日，这个蛋糕有点不太大呀。你这个现买的只有这么大的。好看吗？这个蛋糕？魏建仓非常珍惜每一次与家人相处的时光，在家人面前，他又变回了一个大男孩。儿子则是紧紧缠着他不放。我要去海洋馆。我明天得去美国出差。啥？你又出差？对呀。出差几天呀？出差10天。行，就这样定了。就这样定了。回来以后再去，行吗？行。在魏建仓的印象里，对于自己的经常缺席，儿子从来没有抱怨过。有点专业程度了啊！继续练习，趴下瞧瞧后边的腿，来，这样啊。如果说父亲的宽容让他感到踏实，儿子的懂事却让他感到心酸。他有了儿子不该有的成熟。因为经常出差嘛，很多时候，尤其在公司的时候，也很多时候在加班，然后那个确实跟孩子接触的时间比较少，这一点也是我很愧疚的一个地方。魏建仓的脚步无法停下。如果说最初创业是为了实现梦想，如今他还有一份责任在肩头。对创业伙伴、对投资人的责任，都使得他必须大步前行。今天是深海1号第一次投入大海的怀抱，它终究是为海洋而生，要经过大海的洗礼，才能找到更多的问题所在。但是对于一个民营企业，到千里之外的南海测试，所需要的花费可以说是一笔巨款。小伙子们虽然身处大海，却无暇领略大海的美。不知道深海1号
是否可以经得起考验。不知道这次又会有什么样的问题在等着他们，但未建仓甚至还有一些期待问题的到来。这上电了吧？像有一些问题，比如说像我们的这个推进器，经历了像长达2、3年的时间都没有办法超越美国人的这个指标啊。当我们搞到一种办法把这个东西完全的超越了像西方的一些产品的时候，这个时候那种感觉是非常爽的啊，就是我们有能力，这种感觉就自己有能力，这种特别爽的一种感觉啊，像往常的测试一样，经过安装检查，深海1号被送到了海里。可正如大家所料，它一下水，问题就出现了。好，检定一下滑行机姿态，上不去。浮力太大。海水中的浮力比淡水要大很多，深海1号没有办法完成下潜。它就在水面跟大家那样僵持着，必须重新调节配平。可机器在水里观察起来效果太低，一转眼1个小时过去了，却依然没有调试出结果。2个水性比较好的小伙子决定直接跳到海中去观察深海1号的变化。咱就直接往前跳了，走。我去。这样做可以加快测试进度，住宿、租船样样都是钱。早1天完成测试，就可以节省1天的费用。看一下尾翼状态，检查一下舵的情况，打舵。先打个正30，负30，负30状态。好，我们的员工确实是很敬业，这个跳到大海里去这样的去工作啊，我也非常的感动。确实是也存在一定的危险。工作不太顺利的时候，有的时候需要在海水里连续泡5、6个小时，真的那个时候他就精疲力尽了有一次的话，就是他们实在受不了了，然后就是他们就爬到滑翔机上，然后呢这个用船再把滑翔机拉回来。即使是在这样的身心俱疲的情况下，大家依然还能保持着乐观，互相打气。机器通过按上按下不断调整，也终于慢慢适应了这片海域。可是有一件事却是真的让大家笑不出来，那就是晕船。海上的波浪会使船不断晃动，工作时又需要边看屏幕边操作机器，很快就有人开始晕船。这对于坐汽车都会晕的魏建仓来说，看到有人开始吐，他便再也忍不住了。哎呦，我差点下去。好，侧翼，把2个侧翼都安装好。都不知道要吐多少次才能把1天的测试挺过来。上了岸以后，还是觉得脚底下比较轻，那种踩着棉花那种感觉，就晕乎乎的。就是咱们都知道那个赵本山那个小品里那小沈阳有一句话，就是说看到你有看到大海的感觉。其实我相信很多人都不明白这句话是什么意思，就是回头望了一眼大海，这种感觉马上就出来了，真会吐啊！往后一看就吐。接连3天的早出晚归之后，伴随着深海1号的顺利下潜，所有人悬着的心都暂时放了下来。他们知道，未来的路还很长，他们的深海梦依然很遥远。或许越走遇到的困难将会越大，但他们将一直奔跑在追梦的路上。